抽到的问题是，最近有很多人喝酒开车，害很多无辜的人伤亡，所以我想要告诉喝酒的朋友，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我们想到的方法有发宣传单给同学，然后再叫他们告知家人，然后还有我们也做了一个影片，然后把它上传到脸书上面，告知跟大家讲。然后我们也会对同学宣导，然后告知他们身边的亲人不要喝酒开车。然后也会跟身旁的亲人讲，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但是我们原本想到要做零件，可是我们没有那个权力可以做那个零件，所以我们就不做这些。所以我们将影片上传到脸书后，有更少人就喝酒开，就有更多人喝酒不开车了。破别